人生最后一回就是这个草地。哎呀，正常啊，人也要往生啊。因为人是一定会死的、啊。家属他的认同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大的鼓励。印象中就是。大体是连看都不敢看，但是就是我们可以做到说让他们可以进来，我敢碰碰他，再陪他说说话，我觉得那是我们就是我们最大的安慰吧。